图音如台北报道，喜事国际时尚集团宣布于2018年全新创立团团文创自有品牌，以贴近本地文化脉动的时髦节奏，陆续推出一系列充满人文创意的文创商品，展现台湾在地的时尚能量。第一波于农历年前推出喜气团团2018恭喜发财刺绣抱枕，上文字拟人化，捎来天马行空的创意，品牌将恭喜发财四字拟人化，赋予中文字生命情感，透过四个字不同趣味表情设计，结合本地刺绣师傅精湛缝制工艺，赋予抱枕讨喜的正能量，也可玩赏中文字的字体组合，搭配图像化的符号，让意义更为鲜明有趣。抱枕共推出宝石蓝、墨玉绿两色，于团团台北敦南专门店、团团转轻奢时尚概念店、台北 SOGO 中校馆二楼、团团台北成品新一店限量发售。团团2018恭喜发财刺绣抱枕限量发售，价格电价。团团精品提供团团2018恭喜发财刺绣抱枕，含宝石蓝、墨玉绿两色。团团精品提供团团2018恭喜发财刺绣抱枕，拟人化呈现中文字，展现文字丰沛的生命情感。团团精品提供。